你俩回去坐下了啊！你看那个，你这是吗？这个老不死的东西！这东西怎么死？我已经强求你，等他死了，他的一切就都是我了。爸，这可是我最后一次这么喊。感谢您给我打下这么好的江山。不过可惜啊。 不是你的亲生儿子，所以呢，只能麻烦你替西天享福嘛。能和我这么漂亮的女人结婚，你也够本儿，就快点去死吧。 你总算是要死了，多可惜啊！你这死了你也入不了祖坟。我告诉你，你之所以得癌症，是我在武汉加了一个人，你竟然有心的去。不是，看那个。啊！ 杨腰子，有病吧？你到了干嘛？这是怎么？我重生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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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重生了！你什么玩意儿啊你？我重生了，玩意儿，我看电影啊，干嘛呢？星子，这是哪一年呢？真有意思。 哎呀，快说呀！哪一年？快说！1982年 ，yes， 18。完了，人傻了。潇洒，三上去。哎，走！哎，干什么？这孩子，别！啤酒，再别！哎，我，哎，哎，我。 我回来了！疯了！上一世我被何家当牛做马，你们去恩将仇报，这一世你们抢不得。小子，快看，有野猪！是有什么声音啊？你等着。 我去叫人啊！去！我走了，慢点！哎，快来人呐！这里有人搞破鞋，快来！有人搞破鞋了！有人在玉米地里搞破鞋，快来！ 快看看谁来搞破鞋！谁呀？这是，快走！到底是哪个不要脸的，在这搞破鞋？谁呀？大晚上的这……哎呀，我倒要看看是谁在玉米地里搞破鞋。大晚上的谁呀？哎，拿水弹筒照一下，照一下！哎，老娘们儿！哎呀，二娘！哎呀，二娘！ 他怎么是我二娘？哎呦，不是村长他老婆谢银花吗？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救死人了！这是，你说这大晚上的跟人在玉米地里搞破鞋，你弄死人了！考你个不要脸的，啊！我打死你！你个不要脸的，这是被害臊！你留着干什么呀？打死他！打死他！我打死你！ 打死你！你是个不要脸的东西，老子在家喂过猫你吗？还让你出来偷？你干嘛呢？啊，让开！杨书记来了，让开！你，让开！这就是村长的报应，承认了，让他欺负我们，报应上！把他们俩给我拽出来！是是，抓起来！ 带走，带到居委会去。
好，带走，。把这个抓出来。这谁呀？走走走，回去吧，回去吧。是他呀。疼疼疼疼疼。走吧，走吧。帮忙。不。哎呀，行了，回家回家。走吧。回去这电影也看不完了。上一下。爸。 妈，孩子，妈，哎呦，这么大的人了，怎么还跟孩子一样？小心针扎着你。嗯，妈，好了好了，你这是咋了？没事。 我就是太想你们了，饿了吧？娘给你留了红薯，还是热的呢。快吃吧。每次爸妈都把好吃的留给我，自己却偷偷的吃福康班野菜，快趁热吃啊！来，妈，爸，你们也吃。我跟你爸都吃过饭了，不饿。 我们不饿，你快吃啊！你们不吃，我也不吃。你看你这孩子，哎，妈，爸，以后啊，有东西我们一起吃。嗯。 我保证，以后咱们家顿顿有肉吃，啊！你也吃，快吃。既然回来了，就考虑考虑怎么分家，怎么赚钱了。你个破鞋！破鞋！你个破鞋！破鞋！ 我打死你！哎呀，怎么回事啊？这个不要脸的，老子打死你！大半夜的，嚷嚷啥呢？娘，没脸见人了！爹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？是爹，你看把娘打的，都给我滚一边去！ 你说你干什么？这不不要脸的娘，你说我干什么？啊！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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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走，你放开，走，别走，滚，我再也不敢，滚回你娘家去，再也不敢了，别给老子再丢人了，弄死你，滚。哟，二娘，今天起这么早？爸妈，
二狗啊，这么早你干啥去了？你们看看，哟，这么多的肉和白面，你哪来的钱？我没钱，我赊着账了。这孩子，过年过节你奶奶也舍不得买这么多白面和肉啊，让你奶奶知道了，非骂死你不可。我这是做生意的，又不是自己吃，而且欠的账很快就能还上。做生意？做生意？哎，对了吧，你赶紧帮我削一把猪香，妈。哎，帮我把这些面烙成小饼，千万别被他们发现。哦，快快快！好，好。说这炭怎么卖的呀？卖什么炭？那种投机倒把的事咱可不干。叔，现在国家经济都开放了，有些地方摆摊都不是事儿，你运营商可以干。我找你就是买炭呢。真的？那你要多少？哎，我没钱。没钱？没钱你买什么炭？这样，你先给我20斤炭，我帮你找销路。那个一个月最起码让你赚个十几块钱。十几块钱？我半年都挣不了十几块钱，你骗谁呢？你看，都是乡里乡亲的，我要是给你赚不了十几块钱，你回去到我家把那20斤炭的钱要回去不就行了？啊？行吧。嘿，哎呀，好嘞，好嘞。好嘞，叔，谢谢。行吧。哎，走了，叔。哎。肉串来，烤肉串来，肉串来，烤肉串来。你考上了清华，他考上了北大，我考上了肉串。烤肉串嘞，来尝尝、好香啊，来看看。还有豆角呢，哎，挺新鲜啊。是啊，你看滋滋冒油的肉串，好吃不贵，价格实惠。你这都怎么卖的？素的1毛，肉的2毛，三串肉的送个小饼。哎，挺实惠啊。行，给我来三串肉的。好嘞，尝尝尝尝怎么样？嗯，不香啊，好吃。好吃吧？好吃好吃，好吃就行。哎，老板，给我来三块肉的，一块素的啊。好嘞好嘞，我也要好好好，素的就要这个豆角了。好好，都有都有都有，一个一个来啊。就还有这两块肉。哎，肉的肉的，就这个来。真香啊，真香啊。好，来，你们的。哎，谢谢啊。走走走。哎呀，真好吃。哎呀，来，下来下来来，欢迎下次再来啊。哎，哎，老板，还有烤串吗？没有了，今天卖完了。何二狗。小妹，你终于出来了。小妹，我都给你包好了，你尝尝。你是在这里等我？哎，机械厂门口不让摆摊，不知道吗？啊？给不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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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放开我！给！这一世，我一定要让你成为这世上最幸福的女人。小妹，
是你家摊位吗？不是，这是我家邻居。哦，邻居，那这面子我不能给你了。机械厂门口不让摆摊，他不知道啊。我们是邻居，关系很好的，赵队长，你就通融一下吧。我作为咱们厂的保卫干事，有责任保护咱们厂房的安全。这小子离厂门太近了，还点着个明火，这是对咱们厂区最大的威胁呀。这离厂区那么远，不归厂里管吧？我说不让摆就不让摆，你有什么话直说，用不着兜圈子，你说出来听听。行，这样你呢去陪我吃顿饭，我呢我呀就让这小子在这儿摆摊，我还可以罩着他。小子，这附近啊你打听打听，我机械厂厂长的儿子，这片以我名好使。我劝你哪里来滚回哪里去。你敢这么跟我说话，把这一摊子给我掀了，上来一个试试。别动。你上来试试。二狗，老子不是被吓到的，你爹是厂长，家里有钱，我爹一无所有，弄死他不亏。我爹刚当上厂长，我还没好好享受享受，不行，不能死在这个穷鬼手里。你等着。哎呀，你都快吓死我了。这种人就是装横，遇到比他硬的就认怂了，没事。他是不会放过你的，你还是换个地方吧。啊。我来吧。这是我专门给你留的，凉了就不好吃了。给。谢谢。多少钱啊？不要钱，我就专门。哎呀，没事儿，你拿着，我该去上班了。谢谢你的饼。出去，赶紧给我出去。钱主任，您可以试一下，我这摊耐烧不起啊。哎，我没工夫搭理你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再不走，我就去报警把你抓起来，带着你的东西赶紧走。行。你说你们还能干点啥？不就是个牛排吗？怎么就做不好？要么发硬，要么发柴，一会儿客人就要来了，让我怎么交代？钱主任，那牛排我真的做不出来。做不来谁让你印下来的？这次孟厂长请来的可是国外的高级技工啊。哎，下面再三强调让我帮他留下来。哎，你们做出这样的东西，你让我怎么留？钱主任，要不我试试。你说什么？哎，你会个屁，你就一臭卖炭的，就知道投机倒把，倒什么来，赶紧滚。不相信就算了。等等，你真会做牛排？不就是个牛排吗，有什么难的？这可不是开玩笑啊，这个关系到县里的发展。哎，合着我们这么多人都做不出来，就你做出来啊。啊，就是啊。那行。你看你那穷三样，连牛肉都没见过吧，还会做牛排？滚。哎，你给我闭嘴吧。好，你来做。如果你要做好的，以后我就找你买它。如果你要做不好，关于到县里发展的罪名就你来背。没问题。嗯。走，看看去。出去吧。这种牛肉根本就不行，没法做牛排。又在倒腾啥？这不就是把牛肉切圆了煎一下吗？不会就不会吧，
还灌起牛肉来了，赶紧滚！你给我闭嘴吧，不会做还那么多话。你需要什么样的肉？牛肩胛外侧的肉，内里的肉瘦肉多，肉质嫩，有嚼劲。好，你去买。哎，好。如果一会儿都买回来，你还做不好牛排，我就会让你全家游街挨批斗。没问题。啊？你们帮我去把盘子摆好，黑胡椒磨碎。你们像我这样子摆盘。好，学着点。肉买回来了。孟校长来了，现在怎么办？先去稳住他们，告诉他们牛排马上就好。好好好。好了，这就好了啊！你这除了摆盘比他们好看一点，看着和他们做的也没啥区别啊。这区别可大了，对于牛排来说，这火候的大小、用量的多少都是学问。如果说做不好的话，那就是水平问题，看是看不出来，得尝。钱主任，钱主任，孟厂长生气了，催菜呢，这咋办呢？牛排现在已经做好了，再做其他的也来不及了。看着摆盘还挺唬人。算了，死马当活马医，上菜。快快上菜上菜。一人拿一个。一人拿一个。走快快。哎呀。别担心，这都已经死马当活马医了，对吧？兄弟。这次就靠你了，如果牛排再不行，连我跟着一起滚蛋。放心吧。谁做的牛排？我。把他给我抓起来。是。哎，老实点。凭什么抓我？不是，这。厂长，人带来了。哎，你们干什么？快把人放开！你没事吧？没事。西餐是你做的？是，我说什么来着？这不应该相信这个臭卖炭的。这下好了，快闭嘴吧！孟厂长，这菜 ，amazing， 牛排太好吃了。嗯，让我想起家乡的味道。Thank you。如果你想吃的话，您随时过来，到时候我给您做。行，孟厂长，那我们可就留下了。哎呦，欢迎欢迎欢迎，好。何先生你可真厉害。对了，你有对象了吗？没有。钱主任，哎，那我们先走了。好，以后啊想吃什么就过来吃。小伙子好样的，你可是帮了县里大忙了，以后有什么难处尽管找我。孟厂长您客气了。走了，哎，你们慢点走啊。行。哎，何先生，你在哪工作啊？啊，以后去找你玩。这，哎，走了。哎，你干什么？走了，慢走。我对何先生还有话要说呢。何先生，再见。再见。小伙子，真有你的。哎，你的木炭我收了，你看500斤没问题吧？当然没问题啊。啊，不过钱主任，我觉得你还是看看我摊的质量吧。不用看，你的木炭没问题啊。今晚留下陪我喝点啊。哎，不了，我买了排骨，准备回去改善伙食呢。那我先走了。好。把这些衣服都洗了啊，别管我鸡毛。哎呀。嗯，哦，哎呀，什么味儿这么香？哪儿来的排骨啊？当然是花钱买了的。怎么，他能自己挑锅里？你个败家子，哪来的钱？管我哪来的，我又没拿你的钱。
哎，何二狗，你怎么跟我爸说话呢？赶紧道歉！小野种，我下地干活嘴还这么馋，我们何家怎么养了你这么个败家玩意儿？我怎么了？我自己赚的钱，我想怎么花就怎么花。嘿，你赚的钱？你赚了钱也是我们老何家的，也是我的。你要赚了钱不交给我，看我把你腿打断！娘，二狗是出去帮人家干杂活挣点钱，这不买点排骨回来孝敬您吗？闭嘴吧你！来来来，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要不是你是个不下蛋的老母鸡，没用的老二能在外面找这个野东西吗？你，是是是，娘，你赶紧坐下吃吧。妈。妈，尝尝我的手艺。哼，哎，吃什么吃？衣服洗完了吗？赶紧洗衣服去，衣服没洗完不准吃。妈，坐下。肉是我买的，菜是我做的，我妈凭什么不能吃？就凭我是一家之主。娘，就不能好好坐下来吃顿饭吗？吃吃吃，一天到晚就知道吃，自己啥家庭不知道呀？这顿吃不完我留着。哼。哎，来来，乖孙子，多吃点儿，这两天呀你都瘦了。哎，你想干什么？奶奶，你这么做有点过分了吧？以前你们偷吃也就算了，你现在这样，你拿我们当什么？当下人啊？小兔崽子，你以为你是谁？你们不就是下人吗？这真是养个白眼狼啊！老二，你耳朵聋了吗？你听见他怎么跟我说话的吗？哼！哎呀，二狗，怎么跟奶奶说话呢？爸，你这是愚孝！你看看你现在和我妈都什么样了啊？再过两年，你还有命在吗？少搁这儿唧唧歪歪的，说的跟我们亏待你们似的。别搁这儿叽叽喳喳，不吃就滚！你，我买的肉，我凭什么不能吃？切，我们自己回去。爸，走，我们回去。不行，兔崽子，把肉给我放下！哎，谁敢抢我的肉？你们都一个试试！今天谁敢抢老子的肉，我跟你拼命！你个不孝的玩意儿，你跟谁扯老子呢？老大，你看看，你养的这个畜生，敢跟咱妈动刀子了！二狗，快把刀放下！还不是你这不下蛋的鸡！我们老何家怎么娶了你这个没用的东西？你再敢说我妈一个试试！你再说！我告诉你们，以后谁再敢跟我妈这么说话，我就跟你拼命！听见了吗？妈，走吧。哎，这日子可没法过了，老头子，儿子不叫我吃，不叫我喝，孙子还拿刀砍我呀！哎呀，我也不活了，我这就去找你啊！我，哎呦，我不活了，我不活呀！哎呀，这日子可没法过了呀！来，你这孩子今天是闹哪一出啊？你是要吓死我吗？哎，妈，吃。爸，你也来吃。我不活了，你拿刀试试，你连个屁都不敢放。哎呀，你个兔崽子，今天我非打死你！他爹，不行！你个兔崽子，你敢用刀指着你奶奶？你看我今天不打死你！没事吗？妈，别拉他。你知道错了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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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去给你奶奶磕头道歉！我没错，我不道歉。你还敢顶嘴？那我说错了吗？你看这些年咱仨都成啥样了？
我妈每天干那么多活，她连饭都吃不饱。你知不知道，她每天晚上回来吃富康啊？当家的，别听孩子瞎说。我瞎说？你看，这是给猪吃的呀！当家的，你别这样。玉珍，我对不住你呀、啊。别这样。妈，你也别自责，以后咱家就跟大伯家一样，再也不下地干活了。那怎么行？地总不能荒着吧？那也不能让你一个人干活呀。爸，听我的，从明天开始，咱们去卖串。我一定让咱家过上好日子。吃饭。好、啊，爸，我来。尝尝。儿子，你们吃。给吃，这能成？你就放心吧。嘿，你们捣鼓什么呢？这都大中午了，还不赶紧下地？地里的草什么时候才能除完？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赶紧去下地？哎，妈，我来啊！我老和家里的地都我爸一个人的。你放什么闲屁呢？啊？还有我和你大伯的呢，放那全家就我们家干活，其他人都是废物。哎，小兔崽子，说什么呢？我说什么你心里没数吗？奶奶，那凭什么家里活都是我们家干？我是村长，这村里大大小小的事儿我都得操心，哪有时间下地？你有时间睡到十一二点，你没时间下地。我看你就是睡到十一二点怎么了？睡到十一二点是人家有本事，你有什么本事？说他没说你吗？地也不会下，就给编个破筐，还不赶紧编筐去。嗯，爸，你还想让我妈每天都吃糠咽菜吗？娘，玉珍干活累得很，每天都吃不饱，躲在家里吃福康啊，我真是。吃福康怎么了？不会下蛋还不能当牲口养啊？我们何家养他有什么用啊？有什么用？咱们家吃的穿的用的哪一样不是我妈操持啊？你说这话你有良心吗你？哎，行行，可你这种自私自利的人也抢不通道理。爸妈，走。出去。妈，上车。哎，二狗，这。没事，咱买那边。烤肉串嘞，两毛钱一串嘞。烤肉串嘞，烤串一毛五一串嘞。烤串一毛五一串。哎，这边有个卖串的。哟，老板，咱尝尝去。味道可以啊。谢谢谢谢谢谢。串是又大又便宜，我天天来吃啊。老板，给我来个卷小饼的。好嘞好嘞，给我来串。这是多少钱一串？走，老妹来来。哎，给你钱。是他们家的，这吃真香。行，我都等不及了。哎呦，这边去。我后面工作都有劲。小子，告诉你，老子有的是办法整你。在我面前耍横，我让你一个子儿都挣不着。啊，这边这边，来，我也要。好嘞，你玩呢？玩呢？哎，嘿，你奶奶个熊的！你这猪骚味那么大怎么吃啊？就是的，我这外面烤焦了，里面还没熟呢，烤不熟就拿来卖啊，玩呢。你这一套设备下来，退钱退钱，加上肉应该不少钱吧？把钱退给我们，赶紧把钱退给我。来来来，烤肉串来。收我们的钱。还有血丝，这怎么吃啊？这个烤不熟就拿来卖，玩呢你？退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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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咱们自己拿上。去那边，你去那边，走。来来来，烤肉串。老板，给我来个卷小饼的。好嘞，马上好。
这个，来两串。给我也来。都有，都有，都有。同志，都有，都有，都有。来来来，强哥，你也来他家吃烤串，他家串可好吃了。不吃你大爷！滚！滚！这你大爷，滚一边去！没事吧？啊，你又在这闹事儿？闹事儿？谁闹事儿？我呀，谁看到了呀？我告诉你，咱们厂里的工人呢，吃了你的串，拉了肚子。 我是过来解决这事儿的，小同志啊，这里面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呀？哎，对对对，我们的串都是很卫生的，不信你尝尝。滚一边去！哎，怎么着？怎么着？你们还想害死我是不是？想害我？你不就是想找我麻烦吗？凶的朝这么拐弯抹角吗？别磨叽，来来来来来来，你过来，你问问。 你告诉他你是装的吗？啊，你这样啊，你有什么事儿呢？你就说出来，咱们这厂子里这么多工人兄弟呢啊！但是有一点，不要乱说瞎话，败坏他人的名声，要不然我就让你在这厂子里混不下去。说说吧，怎么着？吃他家串吃的，都听到了吧？你<笑>都听到了吧？ 吃他家串吃的啊！还敢买吗？退钱！吵什么？是你？哦，赵强，你在这干什么呢？这已经不属于我们厂的管辖范围内了。是，这里不归咱们厂子管。可有一点，咱们厂子的人吃了他的烤肉拉了肚子，这就归我管了。<笑> 这位同志，不好意思，你的这些东西呢，被没收了啊！你想干什么？哇，您不能这样啊！你有什么资格收我的车？我有什么资格？好，我告诉你，我有什么资格。咱们厂里的人吃了你的烤串，拉了肚子，所有人都吃了，那就都得拉肚子。你这是在破坏县里的生产，你是在反革命！你少在这给我抬高帽！ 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们走，以后我们再也不来了。你别收我们东西。不收你们的东西，可以啊。你儿子得罪我，我也可以不在乎。要不这样，你跪下来给我磕个头，怎么样啊？妈，你没事吧？你给我干他，干他！你这个干什么呢？厂里每天就那么多零部件，一个都找不出来。 倒会在这里欺负一个摆摊的，我欺负一个摆摊的。我告诉你，咱们厂里的人吃了他烤的串，拉了肚子，这是在耽误咱们工厂的生产。你就告诉我，我能不能收他的摊子啊？收他摊子，收他摊子，能不能？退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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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退钱！各位，各位，我不是第一天在这儿摆摊了，你们之前吃我的串也没吃出问题吧？是啊，有道理啊。 这以前没出这什么事儿呢，不代表今天没出什么事儿，对吧？说不定你今天这个肉它是坏的呢。我的肉有问题，你可别忘了，在此之前他可是吃了你那带着猪骚味还没烤熟的肉串。哎，你少血口喷人啊！血口喷人，你当大家都是傻子吗？啊，吃了东西还没消化就开始肚子疼？是啊。啊，对呀。 原来是你小子，亏你还是厂里的人，打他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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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
你打听打听这个厂子。厂子怎么了？你以为你爸是副厂长就无法无天了？我告诉你，我一句话让你们全家人滚出这个厂。行，你爹是厂长，你牛，你给我小心点啊！废什么话，赶快给我道歉。对不起，我们走，走。
谢谢啊。不用谢。以后啊，你就在这里摆摊，谁要是再敢来欺负你，我和我爸是不会放过他的。哎，带着火来，老爸小心点。妈，乖孙，吃吃吃。这怎么了？这是东西被扔出来了，锁也换了，老太太这是要赶我们走啊。什么？你们又偷吃？我们一家人累死累活的，一年到头吃不上白面，你们在这吃菜饼子？你们把我家当什么了？啊！让你们吃！好你个天杀的！啊，我的菜饼子呀！小兔崽子！还要动手是吧？到院子里来，来，走，走！你个狗东西，我早跟你不爽了！你个小逼崽子，今天老子不打死你！来人呐！你个兔崽子，你个小王八蛋！来人呐！有人打人了！一家子偷吃还打人啊！一家子偷吃还打人！再打我弟弟！爹，他打人了！你个小兔崽子，犯了天了你了！我听了你这小兔崽子，救命啊！我骗了你，我村长杀人了！你这是干什么？救命！你让开！你给我让干什么的？动着动刀动枪的！救命啊！马掌柜，你到底想干什么啊？杨书记，你是不知道，家门不信任，出了个白眼狼。救命！杨书记，你可要为我做主呀！小兔崽子，他想造反！杨书记，你可得为我做主！救命啊！杨书记，你可算来了！他要杀了我呀！闹什么呢？他要杀了我！杀了你是怎么回事？多大点事？你胡闹！马掌柜，到底想要干什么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还动起刀来了？你是不知道啊，杨书记，这个小兔崽子一到我家，把桌子就掀了，还把喜娃他们给打了。我没有，杨书记，你有所不知啊，我们家所有的活都是我们三个人干，一年到头就吃糠咽菜啊。你看，他把我们东西都扔出来了，门也锁了，锁也换了，就把我们当畜生了呀。你就是个畜生，你以为把你捡回来你就是我们何家的人呢？我告诉你，你在我眼里呀、啊，就是个臭长工。你看，老太，我看你这个封建思想倒是挺严重的，是不是没被批斗过呀？我不。杨书记，我骂他今天是有点着急，平时从来不骂他。真的？是真的吗？别让我查出点什么来，查出点什么，别想干了。杨书记，我就是偶尔的骂他两句。其实我也是个有嘴没心的人。这是你们自己家的事儿。按道理说呢，我不应该斗嘴。这人口也多了，这土地也越来越多了。依我看呢，不行你们就分家各过各得了。啊，就这么着吧，散了散了散了。杨书记慢走啊，杨书记。杨书记说的没错，这家分了吧。哎呦，分不分家也不是你这个外人说了算，我告诉你，拿远往哪滚，拿黑往哪蹲。啊，行，不分，但是从明天开始我们只种三个人的地，你们爱咋咋地。那你们就不要吃饭了。说的好像我馋你那碗糊糊似的。哼，不吃就不吃，爸妈咱走。走吧。
哎呀，好了，没事，不哭啊，不哭。奶奶，爸妈坐好了。站住！干啥去？家里今天没人下地，你跟你爹下地去。啊啊什么啊？ 别偷懒，起来干！我这歇会儿吧，马上就来，马上就来。我要两串羊肉串。好嘞，马上马上啊！来吧，出串一份。 先帮我把我给打了！小祖宗，你是要把我烧死呀？你看我不打死你！打死你！奶奶，让你跑！别打我！你跑！喜娃，爹回来了，快吃饭，快坐着吃饭。 来来，喜娃，这什么东西跟黑蛋似的？我干了一天活，就给我们吃这个？我第一次做饭，能做成这样就不错了。啊！我要吃白面饼，白面饼，你爱吃不吃？一个月的口粮有限，奶奶多吃点。啊！知足吧你。 这顿饭的口粮啊，都在这儿了。哎，有的吃就不错了，不像某些人，连碳都没得吃。那、嗯，给，来，哎，行，来，妈，哎。 真香，给啊，你吃，你吃，爸都有。哎，我也吃一个。嗯，香。嗯，来，吃瓣蒜。嗯，儿子，来。嗯，就着蒜更好吃，<笑>是吧？嗯。那。 他们在吃肉包子呢，这辣椒炒的也特别香。嗯，哎，奶奶，他们在吃肉包子，他们一天天啥活都不干就吃肉包子。我跟我爹干了一天活了，在这就吃这些猪狗都不吃的东西。喜娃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有的吃就不错了，你还挑三拣四的你。 怎么了？不服气啊？你们以前不就这么对我父母的吗？我想吃肉包子，肉包子，肉包子。我吃就饿着。走，都给我回屋去。走。干嘛？儿子，咱们这样做是不是太过分了？过分吗？ 他们以前让咱们吃糠咽菜的时候，也没见他们觉得过分。咱今天卖一天的串，都赶上咱们周一年的底了。生意要是每天都这么赚钱就好了呀。过段时间，可能会出现更多的模仿者，就不会那么赚钱了。啊，那怎么办呢？与其让他们模仿我，还不如我直接教他们。啊？我要搞个加盟。这。 加盟？啥是加盟？想要加盟我二狗烧烤，首先你们得有一辆三轮车，其次呢，你们烧烤所需要的所有物料，竹签、木炭、肉、烧烤小料都得从我们总店购买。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
每个月你们还得给我 30% 的加盟费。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好，那接下来啊，我教你们如何烧烤。看，像这种肥瘦相间的肉可以放上去直接烤，烤出这个声音来冒油之后，然后撒上辣椒面，让这个油把辣椒爆香，知道吧？接下来教你们怎么烤这个韭菜，直接刷油。哎，二狗烧烤好吃不贵啊！行的，来几串，来我钱给你。妈妈，我也想吃。放这儿了啊！来炒韭菜，老板，好香呀！老板，别急，都有都有啊。小何，我真的挺佩服你的，咱们全县的那个厂房、市场和车站都能看到你的烧烤摊。钱主任，这只是我的第一步。怎么，你还有其他想法？哎，当然，我要带着咱全县发家致富。你没开玩笑吧？当然没有。来，你尝尝这个。嗯，嗯，好吃是吧？太好吃了！您再拿个馒头加进去试试。嗯，哎，嘿，再加，再加点。对，嗯，绝配啊！太好吃了，你做的？是啊，钱主任，我想麻烦您帮我去办一个营业执照，再进两台进口设备，我要在县里办厂，把这辣酱卖往全世界。好小子，有志气！我老钱啊，果然没看错你。这事儿我一定给你办下来。老三，哎，拿瓶酒来，来和小何喝两杯。哎，别，钱主任，我一会儿还得去机械厂接人呢。接人？接谁啊？啊，好，我懂，我懂了，请去吧。哎，三哥，哎，你帮我把烤猪蹄拿来呗。好。嗯。谢谢三哥，主任，我先走了啊！啊，你吃完走吧，走吧，拿走吃了啊！哎，这是我的，我要一份。来，您的。这个老板，给我打。慢走，慢走，哎，我要豆荚，你要豆角是吧？是。来，您的。全放这儿了。好吃再来，好吃再来。哎，你要哪个？肉的。哎，这个来呗。哎，来，拿好啊。香妹子啊，给我来个肉的啊。赵强，你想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不知道吗？我追了你那么久，你还不答应我，那就别怪我心急了。来，我等不及了，去你大爷的！快走！哎，又是这小崽子，给我追他！是。还有谁呢？啊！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我操！何志顺，我站住！早收摊了！别让他们收摊了！不卖了！站住！哎，不要！不卖了！不卖了！走走走走！你就。二狗，你放开我！二狗，放开！你放开我！好小子，敢踹我啊！告诉你，今儿个咱们新账旧账一起算，给我打！你敢？放开他！哎，给我住手！跟谁嚷嚷呢？啊，打谁呢？怎么的？你也想来揍了，是吧？来，来打我，来，打我，打我！不是打我吗？你打，啊，打我呀！别打脸，下手轻点儿。铁子，走。
多好，小心点。哎，火山哥，那是啥？是二狗给我们准备的，怕我们做生意啊被欺负，加盟商人手一个，遇到危险就吹哨子，附近的加盟商全都赶过来帮忙了。二狗哥、啊、你点子真多。必须的，二狗可聪明了。哎，不是，你俩在一起干啥了？啊？我们那个……哎，行行行，我正好收摊了，咱们一起回家。腰子，那个，你先回家吧。干啥呀？那一起回呗，路上还能聊聊天。你先回家。咋了呀？你今天，你是喜欢人家香妹儿？啊？咋了？你眼睛进沙子了？帮你擦来。哎呀，你走开！哎呀，哎呀，干啥呀你？你为什么不能一起回呢？火山哥，二狗还有话跟我说呢，你先回去吧。哎呀，你看你早说有事儿不就完了吗？搞得我还以为你喜欢人家香妹呢。熊样儿，我走了，你们聊啊。你看看。那个疼吗？啊？哦、哎，不疼，不疼。哎，对了，那个我给你带了烤猪蹄，你尝尝。谢谢。哦，不客气。那个，走吧。来。嗯，这个是自己做的啊，小妹，其实我喜欢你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哎，走。东西都到这儿了。这里是500公斤，钱呢？大晚上的，他们这是干嘛？绝对不会少，都是好货。嗯、你看，嗯，这几天厂里一直在丢器材，他们不会，感觉那个带头的好眼熟，好像是赵强。赵强，你看，走吧。孟厂长是个好人，我一定要帮他查清楚。走吧。哎，二狗，这是我这个月加盟费，500块。啊？500？可以啊，腰子，你这个月卖的不错。嗯。等等啊，去屋里找我爸拿物料吧。哎，腰子，不是，你说咋了？过来，你去帮我啊！啊，包在我身上啊！嗯，哎，我的，嗯，去吧。该疼，这是我的，慢点走啊！这是我的。什么？怀孕了？你个不要脸的东西！叫你不要脸！你个不要脸的东西！不要脸的！你说，孩子是谁的？我不能说。那个，打死你个不要脸的！叫你不说啊，说不说？哎呀，娘！哎呀，别打了，现在打死他也没用。这件事儿，你是不是早都知道？啊？这件事要是传出去了，你的村长还怎么当啊？哎呀，娘！我跟喜莲合计好了，二狗那小子不是想分家吗？他要是娶喜莲，那就分；要不然，就让他们净身出户。就这么办。什么？你让我娶我姐？你们疯了吧？什么姐？
你们有没有血缘关系？上一世我就是因为娶了她嫁祸上了，这一世我绝对不会再让悲剧发生。这老二，这不好吧？这有什么不好的？这件事儿啊，就这么定了。您老不要脸，那我还得要脸呀、啊！你让我娶我姐，那传出去往好了说那叫上门女婿，往不好了说那叫乱伦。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哎呀，你们根本就没有血缘关系。没有血缘关系，既然是姐弟，那就是乱伦，是吧？你们都老糊涂了。你，哎呀，哎娘。奶奶，娘，没事没事。我说奶奶，您就别装了。何二狗，你一个初中没毕业的泥腿子，让我嫁给你，那是你的福气。你还不满意了？你也不看看自己是个什么东西，你配吗？当年奶奶要是让我上学，我早考上大学了。我还和你一样，考了三年都没考上。还我配不配？我配不死你。哎，何二狗，你怎么跟我姐说话的？再来一个。这怂样嘛，不想打你。来。哎，二狗。二狗，你不是想分家吗？好，只要你娶了喜莲，我就同意分家。放心，你们家该有的我一样都不少。娘，老二，你可真想分家呀？怎么不分？还不是你养的祖宗霍霍的。看来爸还是不舍得分家，我得让他看清大伯和他们的真面目。哎，我说二叔，你说这分家就分家，你把我和喜莲掺和进来干什么？这田产都是何家的，你以为你姓何，你就是何家的人啊？只有你娶了喜莲，你才是何家人。没错。哼，何孝武那熊样吃几碗干饭，大家都心知肚明，没准哪天死了，分给他的房产还都要回到我们何家手里的。娘，长贵是您儿子，孝武也是您儿子，你怎么这么说他呢？闭嘴吧你，孝武没本事，你又是个不下蛋的鸡，你还有脸问？娘，这家必须分。这房子是我一点一点盖起来的，这干活的农具是我用工分换来的，我的东西你们谁都别想夺走。哼，你个混账东西，你再给我说一句。我爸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那既然要分家，那咱就分清楚，咱找杨书记过来做个见证啊。二狗，爹和奶奶不是那个意思，其实什么？其实我喜欢你。你起来吧，你还喜欢我，演得可真挺像。哎，从小到大你和他有把我当个人看吗？他喜欢我，我看呢，你是想给你肚子里的孩子认个爹吧？你怎么知道？你怎么知道？小瘪犊子，你敢偷听我家墙根，你信不信我？我不信。二叔，既然咱分家，那就分得清楚点啊！我的嘴可没个把门的，我们倒无所谓。你可是个村长啊！行，就按你说的，分。这日子可没法过了呀，何小吴，你个没良心的玩意儿，你就这样看着这个玩意儿欺负我？哎，是不能把我还要看呢。哎，这等我。哎呀，我的个娘呀，这日子别再办了，真的没法过了。老天爷，你把我劈死算了。哎呦，你看，哎，豆子不能拿走，这样欺负我，不能拿走。老天爷，豆子留着呀。我真不如去死算了，哎呀，让我去死。上何小武，你个王八蛋呀！这是我爸拿工分换的，不合了。爸，都是管管他吧。哎呀，你干什么？奶奶，您换个别的地儿哭吧，这是我爸做的，是我家的。滚一边去，你个王八蛋！今天
我死我要死在这儿。哎呀，这日子没法过来。你们两个干什么呀？把我放下来。你们两个干什么？抬出来了。哎呀，这王八蛋呀。行了。你们这造孽要打五雷轰啊。哎呀。行了，东西都已经扒完了，你们去看看吧。全都搬空了，什么都没给我们留下。没想到，还不都怨你！活该！给我闭嘴！二狗，我们这样做是不是有点过了呀？过什么过呀？他们欺负你的时候可没觉得过了，这样是他们活该。就是就是。哎，彪子，我一会儿出去一趟。你呢，帮我爸在家里边这儿垒个灶台。好，交给我。好，放心。谢乡亲们今天帮助我见证分家。我呢打算在村子里边办一个辣酱厂。如果各位想跟着我一块赚钱的可以报名。我保证大家月入过百。哎呀，真的假的呀。哎呀，假不了。我们家养火山啊跟张二狗干啊一个月挣1000多块钱呢。真的。这个不用质疑。我呢跟杨书记已经定好厂址了。这个看这是我们的营业执照。哎呦营业执照、哎、多好啊。营业执照吧看看。哎呦还真是营业执照。是吧玉珍你把你儿子培养的可真厉害呀。各位乡亲们有想跟着我们一块干的可以找杨书记报名了。我报名。我行不行我要报名。我报名。我也行吧。你要是能办酱厂我就跟你姓。行，孟厂长，您怎么来了？何老板开业，我当然是要来祝贺的。哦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县委书记，听说你要办厂，特地过来看看。欢迎欢迎，李书记。你就是何二狗啊？我早就听老孟和老钱他们说过你的事情，可真是白手起家，年少有为啊！过奖了，过奖了。何二狗。真是完了！你个白眼狼，今天我跟你拼了！彪子，保护李书记！你疯了啊！我们都已经分家了，你还来闹！你个混蛋玩意儿！我何家把你养大，你就这么对我们？你不得好死！你全家都不得好死！让你骂！哎呀，哎，二狗别冲动，别冲动，冷静，冷静。出头人卡真是不要脸！大家都看看呀，孙子打奶奶了，看他多丧尽天良！你打呀，你打呀，你就不怕老天爷打雷把你们全家都劈死？给你打，给你打，打呀！哎呦，哎呦，我的腿！这老太太，看我的腿被他打断了呀！哎呀！你别耍无赖了行吗？你就别耍无赖了，我们都看到的，二狗他根本就没动手。对，关你屁事啊，先吃萝卜蛋操心，别在这儿嚼舌根子。哼，欺负我，就是欺负我。老太太，我告诉你啊，这可是公家的车，你要是把它划坏了，哼，可是要赔偿的。哼，少给我来这套！我知道你跟着孙子一伙的，我陪你，我陪你奶奶个腿儿！你这人，娘，娘，给干！哎，别闹了，快下来！我就不下来，我今天就死在这车上。他们今天不是开业大吉吗？我今天就死在这儿，我叫他们看看，今天多吉利！哎，娘，这是县委书记的车，那有什么的，就是省委。
你再这么闹下去，我这个村长就不用干了。二叔，你来的可真及时，这联防队马上就到。李书记，我娘她年纪大了，老糊涂了，您别跟她计较。老糊涂了，我看她装疯卖傻，聪明得很。你少说两句。李书记，老太太年龄大了，我不计较，但是你的事，县里会派人下来调查，给我老实点。还有啊，把这些都赶紧给我弄干净。书记，我一定打扫得干干净净的。哦，何老板，你带我参观参观你们辣酱厂的里面吧。请。哎呀，走走走，别理他。看什么看，赶紧干活。您看这边，我们肉酱每一步工序是需要严格的时间把控。不错吧，啊，然后您再看这边，主要我们的牛肉啊都是精选的黄牛肉，把筋膜剃下来之后纯手工切成小颗粒，这样保证牛肉的纤维不被机械破坏。哎，书记，然后咱们看这边，我们为了保证质量，一锅最多炒10瓶，这期间火候的大小、搅动的速度都会影响我们辣酱的味道。小何，这肉酱是你发明的？啊，算是吧。你这药卖肯定要有品牌吧？不知道何老板打算给这肉酱取什么名字？叫何桥酱府。好啊，以何桥镇命名。何老板是想将何桥镇推向全国呀？不，我要把何桥镇推往全世界。哎，对了，钱主任，你说我这肉酱有没有机会摆在饭店的展品台上？这个嘛。要不书记在里边请。这就是我们的品牌。不错。我确实有这个意向。包装非常娴熟，商标在这，我们都经过严格的培训。你们都饿了吧？来尝尝我刚出锅的热馒头。哎呀，就等这口了。来来来来来，我告诉你们，咱们好好尝尝这个辣酱，香得很啊，这比肉夹馍都香了。是是是，尝尝。来来来，哎，好，谢谢。香，真香。嗯，来来来来，尝尝。嗯，香。哎，这么好的东西、啊、来来来，就这味儿一定好卖啊。啊，他可不只想卖我一个人呢。哦，啊对，我呢是想把厂里的辣酱卖往全国，卖向全世界。哎，女生不要害羞，不要害羞，靠得近一点啊。好，赶紧走。来，一二三。好，我们再来一声。都有，给我来一瓶。哎，我也要，一个一个来，一个一个来，别着急，别着急。哎，好，哎，我的，我的。哎，老板，啥？来瓶辣椒酱。好，给，谢谢啊。算你们有口福了，这是我们厂最新研制的牛肉酱、烤鸡酱，免费给大家品尝。免费了？好，好，拿一个，拿一个。还给我加一个，看看怎么样？尝尝味道，尝尝。啊、怎么样？吃吗？好吃，好吃。好吃的话，大家出去、跟我们好好的宣传一下啊！啊。嗯嗯嗯。何桥酱府牛肉酱。哎，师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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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快快快快！你要什么？给我来瓶牛肉酱。哦，要牛肉酱，快。看漂亮吧，哎哎，好吃再买啊。嗯，啊，还真好吃啊。嗯嗯，真好吃。嗯嗯嗯嗯嗯，好吃。嗯嗯，太好吃了。嗯嗯嗯嗯嗯，这你买的？你个没骨气的东
出去，看我不打死你！你给我站住！奶奶，你尝这个香，我尝你奶奶个头！再好吃了，成了，成了，什么成了？哎呀，成了！喜灵儿从隔壁村的李前进好上了。那不是隔壁村支树的儿子吗？李前进是。奶奶，我回来了。喜灵回来了。奶奶。奶奶。这位就是李前进同志吧。奶奶。我常听喜莲提起你。哦，这自行车是长征牌的吧？啊，这可是不少钱呢。还好，几百块钱。啊，姐夫，就几百块钱，您真有钱。喜王，你别乱叫，还没定下来呢。你这孩子怎么说话呢？我觉得叫他就挺好。就是，前进同志啊，这个事儿啊。越早办越好。哟，这不就是那个白眼狼一家回来了吗？啊，站住！这是大伯大娘和二狗弟弟吧？嗯，是。你好，请问你是？拿开你的脏手！前进，就是他，整天欺负我们家，他还打我。什么？你还打我对象？你还打我对象？误会，这里头一定有误会。问你了吗？好，我就打他了。怎么了？前进，你看他。你，前进，你爸是书记，他爸就是个瘸腿的废物，跟他置什么气？不值得，不值得。啊，也是，这帮穷鬼本事没有，也就只会动粗了。哼，可不是吗？本身就没啥本事，脾气倒不小。你们有病吧？谁给你底气这么唧唧歪歪？真是不长眼的东西，也不看看自己什么德行，看不到自己跟我们家前进有多大差距。是。这差距确实大，啊？看什么了？看那儿，长征牌自行车，好几百，你买得起吗？估计你们这辈子也摸不到吧。是啊，这好几百块的自行车，我确实摸不到，因为啊，我看不上。看不上？我这一个轮胎的钱，啊，够你活半年的生活费了。就是。以为自己开个破辣酱厂还了不起了你。呀，怪不得看不上了。这个辣椒厂是你开的，找银行借了十几万吧。什么什么十几万？你真的跟银行借了十几万？是。你这孩子这么大的事儿你也不和我们商量商量。哼，幸好我们跟他分家了，不然我们家都被这个废物给害死。何二狗啊何二狗，你不是很嚣张吗？嗯，你呀、啊、要是现在跪下来给我们道歉，说不定你们哪天流落街头的时候，我们家还能给你们留个狗窝呢。欠了这么多钱，我们可怎么还呢？爸妈，你们就放心吧，这银行的钱呢我已经还上了，而且我还赚了不少。真的？找银行借钱开厂的我见多了，能挣钱的还真没几个。何二狗，你呀、啊、就别做梦了，等着被流落街头吧你。你说好歹我们以前也是一家人，你用得着这么落井下石吗？怎么没必要啊？当然有必要了，我巴不得你们早点死，死了就臭，臭的透透的。娘，我原本还以为赚了钱要不要帮你们一把，但是现在看来是我想多了。哎呦，还要不要帮你们一把？谁稀罕呀？我们家现在有前进撑腰，那还需要你？跟我们家有实力的前进比起来，你啊就是个屁。好了，别跟他们废话了。哎，我从国际饭店带过来菜，
香吗？哎呦，香吗？香吗？香不香？闻闻，你们这辈子也吃不到。我们吃饭去。姐夫，我就等你这句话呢。走，走吧。这谁家的车呀？啊！哎呀，说不会又是哪位领导来找何二狗的吧？有失远迎，有失远迎，欢迎光临。请问是哪位领导来？什么领导？何老板，这是您新买的车，我给您提回来了。那个老板。你是不是搞错了？我们村好几个叫何二狗的，一定是搞错了。就是。啊，弄错了，肯定是弄错的。这两天啊，确实忙，你也辛苦。那，给。这怎么好意思呢，老板？拿着。那我就不客气了，谢谢老板。拿着。哎，老板，这您的车。哎，好，去吧。那我就先撤了。去吧。什么？这车是你的？奶奶，这个二狗一出手就是50块钱，看来是真发财了呀。二狗，这车真是你买的？哎，是，银行的钱早就花完了，这下放心了吧？哦，走。我带你们兜风去，哎，上车，走，走，慢点啊。李前进是吧？我呢，看你也没啥大本事，提醒你一句，别被人骗。何二狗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什么意思你没数吗？我已经很给你留面子了，你既然相中人家，就跟人家好好过，别再整幺蛾子。有些事情是瞒不住的。哎呀，老二，我是瘸子，可我儿子不是，我儿子是大老板。我做梦都不敢想这辈子还能坐上轿子车。儿子，这车得不少钱吧？这钱不如攒着以后给你娶媳妇儿用。哎，以后再挣，以后再挣。知道别人怎么叫咱儿子吗？叫老板。爸说的对，妈你好好享受就好了啊。上车。坐在车上的应该是我才对。哎呦，这小轿车，哎呀，这车上坐的谁呀？哎。这不错，这走。这还好看什么呢？二狗，你带我来这里干什么？当然是买衣服呀。买衣服？这不过年不过节的，买什么衣服呀？谁说非得过年过节才能买衣服啊？哎，你看这小裙子怎么样？哎呀、啊、不准贴身试，别把我衣服弄脏了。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还不明显吗？啊，当然是怕你买不起了。哟，这不是那卖串的吗？哎，你们也来这买东西啊？哎呦呦，你也不瞧瞧，你也能买得起这里头东西啊？真是阴魂不散。哦。哦呦，这个就是上个月刚出的港牌了，哈哈，怎么着也得20块钱吧？这一件80块，
八十。小美，他哪来八十块啊？你一个月的工资还没有八十吧？这是我要送给他的，多少钱不用你操心吧？少打肿脸充胖子了啊！你一个串才三毛钱，你得卖到什么时候去？算了吧，要我说呀，你们这种人就老老实实拿着布票去那儿买几匹布，自己回家做得了，在这装什么呢？啊？我看你是皮痒啊，想找抽吧？哎，你不过就是有几分蛮力的穷鬼罢了，你有什么资格跟我叫嚣？想要看实力是吧？来，给你看啊！我告诉你，我只要一开口，我爸就会给我100块。你张张嘴，你爸能给你什么？给你个屁，连个屁都给不了吧？啊，没事。小美，现在看到我和他的差距了吧？看到了，你就是个好吃懒做的废物，没有你爹，你是个屁呀！我哎，看清楚你在别人心里地位了吧？跳梁小丑。我哎，这位同志，你还想动手打我们的女同志吗？我没。你需要点什么？那我买这个。好，我这就给你包起来。哎，这等等，你这衣服都让他们给碰脏了。我说你们供销社是怎么回事啊？能让这两个乞丐过来把这东西给碰脏了？爱买不买，不买拉倒。同志，这些东西你们随便看。哎，好。嗯。哼。二狗，这里的衣服都太贵了，要不我们还是去买点好看的布回去自己做吧。笑死我了。小美，你说说你跟着他你到底图什么呀？他连八十块钱都不肯给你花。小子，记住，以后没钱了就不要出门，出门是要花钱的。哎，那谁，衣服给我包起来啊。小妹，这个东西啊，我送给你。彪姐，你轮得着你买吗？实力是吧？今天我让你看看我的实力，帮我把店里所有的衣服都包起来。哼，全买了？你当过家家呢啊？二狗，你干什么？买那么多衣服干什么？没事儿，喜欢呢你就留下，不喜欢的咱就发给厂里的工人当福利。哼，发福利？你拿什么买？你拿命买啊？给我算一下多少钱。不用算，这些衣服都是我早上刚挂上去的，一共是3200块钱。哼，听到没啊？一共3200块啊？你得卖多少东西才能买得起啊？嗯，这外面是你的车？哼，属下。剩下的给我打包送到何家辣酱厂，多余的是给你的小费。哦，哦，谢谢谢谢谢谢老板，我装好就给你送过去。这是不是你说的实力啊？以后在我面前夹紧你的尾巴，啊，走。谢谢老板。哎，这不是何桥酱府的何老板吗？何二狗，你给老子等着，老子早晚弄死你。一进来就这么大口气，我以为多有实力呢，原来就是一个小瘪三啊。你说什么？说谁谁心里清楚，我们店里的衣服卖完了，这位同志，进出去吧。你怎么来了？君哥，我想你了。哟，来了。
让你调查的赵强那个事儿怎么样了？李轩，都在你的意料之中。还有，我在机械厂蹲守的时候看到了何喜莲。嗯，何喜莲？这，过来。嗯，原来何喜莲肚子里的孩子是他的。这儿。军哥，你不知道我那个堂弟啊，他天天欺负我，还把你送给我们家的东西都抢了过去，他还打我。你说那何二狗啊，我见过他，他最近还要租我工厂的废弃厂房呢。啊，不，这次我替你好好治治他。嗯，哎呀，你讨厌又来。看来今天又没活干了。机器都拉着卖了，还有个屁活干。哟，王主任，我听说有个做辣酱的要租咱的厂房，你说人家会不会继续用咱？不会，把厂房租给他，你们肯定会失业。哎，要是这厂房不卖给他就好了，最起码你们都不用失业。孟厂长，您找我。小王，这是何老板要租我们闲置的厂房，你带何老板去看看。好的，何老板，请。好，我们先去了。辛苦了。哎，请。请。您看这间是860平，工人有30个。不错。看看前面那间。就说你呢，站住。站住，不许动。就是他要买厂房。我没有啊。二狗。你干什么去啊？王八蛋啊你！你来人，快！王八蛋！王八蛋！我打死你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干什么干什么的？放开我！都给我让开！干什么的？放开我！小何，你没事吧？快送医务室！我没事。我认识你，我之前卖烧烤的时候，你经常来买我的烧烤。你为什么打我？狗资本家，我打的就是你，王八蛋！我打死你！打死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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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们还想不想干？啊！把他给我带下去！今天你们参与这件事的人，一个都别想跑！孟厂长，孟厂长，你不能把厂房租给他呀！你要把厂房租给他，我们工人就失业了，你让我们怎么活呀？等等，你们是怕我租下厂房之后，你们就得下岗，所以想把我踢出去。但是你们知不知道，把我踢出去，你都得饿死。那也总比我们马上下岗立马饿死强吧？对啊，是啊，要就是比饿死强。姓何的，我告诉你，今天这事都是我一个人的主意，跟我工友没关系。你以为你很英雄啊，替天行道，但是你没这个本事就别跟人当枪使了。各位放心，我在这里向你们保证，我租下厂房之后，你们还可以继续在这里工作。真的福利待遇一点都少不了你们的，而且工资翻倍。那要是这样真的，那也不是不行啊。孟厂长作证，如果我说到做不到，那就把厂房收回，把我踢出去。有孟厂长作证。好啊，我作证。这样就行。太好了，放心了。何老板，我谢谢你。少给我来这套，
别人我都可以不追究，但是我必须送你去吃牢饭。我下手真他妈狠。何老板，我对不住你，我代表全体同志谢谢你，何老板。对了，最近怎么不见孟佳佳呀？怎么，在我面前问别的女人，你觉得这样好吗？她最近在查一个什么工厂失窃的案子，好几天没见到她了。工厂失窃？嗯。二狗。哎，前辈，我在这儿。二狗，你吓死我了。好了好了，你看你看，我这不是没事吗？二狗二狗，学妹，今天晚上我还有事儿，特别重要，你先回去上班啊。哎，你的伤。没事儿。你跟他什么关系啊？我跟他没关系，我俩是老乡。啊，原来是老乡啊，我还以为你俩搞对象呢。啊，就在那边，我在这盯着，你去叫联防队的人来。要不还是我在这儿，你去吧。快去，废什么话，快去。那你小心点。快点儿，说话轻点。翔哥，这个女人怎么办？你这样，等这批货运出去之后，这个娘们儿就赏给兄弟们，记得回头玩完之后把她给我洗干净卖远点，别让她给我找回来了。哎，好嘞。听见没，这批货送出去给哥几个开荤了。笑话什么，给我老实点。干什么干什么，我要上茅房。强哥，你就在这上，就在这儿上。赵强，你快点，我憋不住了。强哥，一会儿还得把他赏给兄弟们，这弄一身骚臭。这行了，你带他出去上。好。走，快点。转过去。事儿还挺多。干什么玩意儿？怎么没晕呢？给我抓住他！跑啊！救命啊！哪里跑？救命啊！抓人啊！嘘！哎，跑！嗯，走，走，走！哎呀，虎啊！哎，里边那个，出来吧，要不然我弄死他。我操！我操！起来，你给我摁着！你不是挺嚣张的吗？啊？哟，哎呦，你还受伤了呀？赵强，你个混蛋，有种冲我来！强哥，货都装好了，把他们俩都带上，咱们走。你走，走，走，起来。强哥，货都装好了，走吧。
快点跟上。放下手里的东西，别动。这张队长，这么晚了还没睡觉啊？什么声音？车上装的什么？哪有啊？哪有什么声音啊？咱这个厂子里不是有批货，人家要的急，连夜让我送批东西。张队长，你行个方便，通融通融啊！通融通融啊！行了，我操你大爷！二狗，二狗，干什么？你们都给我蹲下！蹲好！你说什么？那个何二狗一点事都没有。嗯，你放心，这只是个开头，我不会放过他的。嗯，军哥，你对我最好了，你可一定要帮我，我现在只有你了。喜莲，喜莲，别让人看见啊！我知道了，你回去等我消息吧。啊，嗯。何香妹命真好，找了一个开小轿车的对象。可不是嘛，上下班都有人接。你们还不知道吧？我才是何二狗的原配，何香妹，她就是个破鞋。哦，怪不得我就说嘛，她怎么有这么好的？就是，吃饭去。嗯。你干什么？还我！嗯，你别说，这猪蹄儿就是香。哼！哎，怎么啦？生气啦？想去找你那个开小轿车的男友告状？什么对象啊？情人吗？看你长得挺周正的，没想到却是个当破鞋的料。我不知道你们在说什么，让开！哎，你个不要脸的，还敢跟我们甩脸色？你个破鞋，吃你的猪蹄我们还嫌脏呢！哎，你再敢胡说八道，我扇了你的嘴！啊，何香妹！再敢胡说八道，我打我！哎，姑友们过来看啊，我们厂里出了一个破坏别人家庭的潘金莲，他还动手打人呢，都过来看看呀！干什么？住手！住手！你们在干什么？你没事吧？你们在干什么？大家看啊，就是他，就这男的，背着自己老婆出来找小的西门庆。真是太坏了！是这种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胡说八道什么？你老婆都找到厂里来了，还问我胡说八道什么？就是，我们这么多工厂兄弟还没找到老婆呢，你这个狗资本家先找到小媳妇了，今天我们就割了你这封建地主的尾巴。割尾巴，割尾巴，割尾巴，这条新闻，割尾巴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大家都冷静点，大家都冷静点，大家不要被他一面之词给骗了。我何二狗只有一个爱人，那就是何香妹。二狗，你说什么？我说，我何二狗就只有一个爱人，那就是何香妹。大家别被他骗了，这俩就是一对狗男女，男的仗着自己有钱搞破鞋，这女的她就是一个。我根本就不认识你们两个啊！你们一口一个狗男女，一口一个狗男女，你认识我吗？你知道我们的关系吗？就是，到底是我们是不知道，但你自己老婆都找上门来了，你还想怎么狡辩？我狡辩？那你们口中的正主是谁？叫什么？今年多大？家住在哪？这他们在说谁来了？这是这个我们不知道。不知道就敢在这里胡言乱语。小子，嗯，把孟厂长叫来。嗯，反正那个人跟我们说过。让开！
我们把那个人给你叫来就是了。不是让你们走了吗？好好的，你叫孟厂长干什么？你想以势压人啊？想仗势气人呐？刚刚你们两个不是在以势压人吗？我老实点，在这干什么呢？怎么回事？小何，怎么回事？孟厂长，有人说我以权压人，今天我就打算以权压人了。我希望孟厂长今天能开除这两个人。你个狗资本家，凭什么你说开除我们就开除我们啊？就是，凭什么你开除？小何的人品我最清楚了。小何说你们该开除，你们就该开除。凭什么呀？姓孟的，你是不是收了这个姓何的贿赂？嗯。你们无凭无证。好，我告诉你，就凭小何他帮厂里查清了偷卖器械的住处，就凭几百名员工要下岗，是小何的辣酱厂收留了他们。是啊，原来是他呀。我收受贿。看来小何开除你们是对的。从明天开始你们不用来了。我知道错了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何老板，何老板，求求你替我求求情。是啊，何老板，我们就是眼红何香妹，能找到你这么好的对象。大家都不是小孩，既然敢做就要敢负责。谈恋爱本来就不是一件丢人的事，要是大家都不谈恋爱，那祖国的下一代怎么办？你没个正形。你害怕他们议论吗？不怕，就是突然之间公开了有点紧张。一切有我，今晚我们先去你家。嗯，要是我妈不同意的话，你不同意我就直接抢。哎呀，说正经的，要是我妈不同意，咱们慢慢磨，你别顶着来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我们一起面对嘛。嗯。哎，你看，那是什么？哎，流星啊！是吧？对着流星许愿。好漂亮！咱们一辈子在一起。我先回家了。好吧。嗯。二狗，出大事了，二狗。慢点慢点，怎么了？出大事了。全国各地都有人在咱的辣酱里吃出了苍蝇，现在全国的销售网点都遭到了退货呀。什么？完了，这下咱们损失大了，现在可怎么办呀？如果是有人吃出苍蝇，那可能是我们的工作失误。要是一瞬间全国各地都吃出苍蝇，那一定是有人在背后搞鬼。你现在别说这个了，你现在说咱们现在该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这样，先召回这个月所有的产品，再重新做一次筛选。嗯。经销商和顾客所有的损失三倍赔偿。三倍。快去啊。不是。去啊。明白了。明白了。哎等等。这几天找新的过的。盯紧每一个厂房。我亲自盯。哟，是何香妹同志啊，什么事儿这么开心啊？没事儿，林大夫，你怎么来厂里了？哼，跟我抢男人，看我怎么整你。哦，佳佳让我过来帮她去仓库取点东西，你能来帮我一下吗？当然可以啊。那走吧。
舒淇，这仓库都废弃很久了，你来这取什么东西啊？啊！舒淇，你快放我出去！林舒淇，哼，让你和我抢男人，快把我先关你个一两个小时！哼！什么？你居然把何香妹锁起来了？对啊，你傻呀，这样只会让二狗离你越来越远。啊，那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？赶快跟我走。我又出事了吧？哎呀，小妹。小妹，二狗，小妹是你吗？二狗，是你吗？二狗，别怕别怕，我现在救你出来啊！何二狗，乔乔，你有没有厂房钥匙？快给我！是你把他关进去的？你就那么喜欢他？我问你话呢。我也问你话呢。把钥匙给我。好，二狗，这可是公家的锁，你要是砸了，这是破坏劳动人民的。别砸了，我开门，我开门，我开门。小妹，二狗，吓死我了，二狗。二狗，乖啊，没事，咱回家，咱回家，走，咱回家。以后我不想看到。二狗，没事的，没事，没事。哎，小尾巴。听说你女儿都要成老板娘了，你怎么还这么拼啊？你什么意思呀？哎，别装了。哎，你姑娘怎么勾搭上何二狗的？回头也给我姑娘教教呗，我也让她勾搭个有钱的。你嘴巴放干净一点，什么叫勾搭呀？哎呦，好了好了，别吵了别吵了，勾搭怎么了？勾搭蛮好的，香妹妈，我们都羡慕你呢，下半辈子吃喝都不愁了。我不稀罕。什么呀，得了便宜还卖乖，嘴上说不稀罕，还不是回家偷着乐去了。嗯，哼。妈。刘姨，谁让你来我们家的？出去出去，哎，出去出去出去。刘姨，妈，你干什么呀？我们家庙小，容不下何老板。何老板还是去别家看看吧。刘姨，我二狗，你先回去，我跟妈说。嗯，哎，快走快走，快走。妈，你干什么呀？我告诉你，你以后离何二狗远一点。为什么呀？为什么？你知道城里那些人是怎么戳我脊梁骨的吗？啊？他们说我卖女儿，说你勾引人家何二狗。我和他是自由恋爱。别跟我说这些没用的，反正你以后少跟何二狗来往。我就不。你个死腻子，我就知道你倔。我告诉你，我给省城你二叔打了个电话，让他给你找了一份工作，明天你就给我去省城，没事别回来。我不去。我要留下来，我要跟二狗在一起。我从小到大什么都听你的，这次我要自己做主。好，你不去是吧？那你以后就别再进这个家门，别再认我这个妈。不认就不认，我现在就走。走了就别再回来。不回来就不回来。你个死腻子。哎呀。哎，兄弟，天热。你出去透透气，换我来搅一会儿吧。啊，谢谢啊，放心吧，去吧，我马上回来啊。
什么了？你上来！黄军，去你！你给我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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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松手！松手！这之前往酱缸里扔苍蝇，也是你干的吗？是又怎么样？是又怎么样？哼，你可真厉害！你这一个小小的举动，让我损失了十几万，活该。你这么做，都是为了何喜莲吧？没错。那你把佳佳当什么了？他呀，只是我上位的工具而已。你敢打我？你知道孟佳佳多爱我吗？你敢打我，信不信我让你的厂子办不下去啊？办不下去？王军，我告诉你，佳佳同志要是知道你今天的所作所为，还会不会惯着你啊？他是信你们呢，还是信我啊？记住我的身份，我是这机械厂的驸马爷。你敢打我？来来来，打，继续打呀！啊，你还敢打我？你去！驸马爷，我告诉你啊，我不想让佳佳知道你是什么样的人而伤心，你最好自己滚，不然别怪我不客气。住手！你们干什么呢？住手！你没事吧？你们到底在干什么？哦，没事。他让我们打他，可能是皮痒了吧？啊，王军，记住我给你说的话。我先走了。站住！姓何的，打了人就想走，你太无法无天了。佳佳，这件事儿……佳佳同志，这个王军往我们这辣酱里面放苍蝇，害我们损失十几万。什么什么？佳佳，我们在一起五年了，我是什么人你最清楚了。何老板，这里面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就是，自从小王进厂以来，一直兢兢业业，给厂里带了不少效益。那你们的意思是我二狗子的人品有问题了，他无缘无故冤枉这个东西了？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他们两个想吞并咱们机械厂。什么？他们见辣酱生意好，想在咱们的器械上做手脚，影响我们生产，被我发现了，在这威胁我。小何，是这样吗？孟厂长，这几年下来，我没少帮厂里的忙吧？那倒是。哼，那是为了博取孟厂长的信任，什么赵强、济公，说不定都是你派来的。我本来怕佳佳伤心，不想拆穿你，你就是非要往我枪口上撞。拆穿我？拆穿我什么？我身正不怕影子斜。是吗？那何喜莲肚子里的孩子是你的吧？何二狗，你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吗？当然，我对我说的每一句话负责。你血口喷人，我根本不认识什么叫做何喜莲的。佳佳，你相信我。小何二，说话可是要讲证据的。我给你找证据。嗯。嗯。佳佳，你就吵我。怎么了？你知足吧你。我告诉你，狗哥相机买下来自己都没照几张。你为什么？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 那都是之前犯的错误。我以前犯的错，然后现在就将错就错。佳佳，别再被他骗了，他跟你在一起就是为了升官发财而已，醒醒吧。佳佳，我真的错了、我爱你，我真的爱你，就原谅我这一次好不好？佳佳，我真的爱你啊。那你陷害何老板他们也是真的吗？不是，那不是真的，他威胁我的。这还不是真的？不是真的你穿我厂服干什么？我，你怎么变成这个样子？你嘴里到底还有没有句真话？变成这个样子，我就是这个样子。告诉你，孟佳佳，
你就是我上位的工具而已。哼，当年以前说那些话都是骗我的吧？要不这个老头子怎么可能给我提拔成车间主任呢？我想起我以前跟你说的话就觉得恶心。你不会以为自己赢了吧？对了，你应该还没看到今天的报纸。这是特意给你写的，县里非常重视，听说书记会，你和你的工厂等死吧。王军，我原本以为你是个聪明人，没想到也是一个蠢材。二狗，小兔崽子给我滚出来。何二狗，你压榨员工，走封建地主的老路子，我代表县里终止你在机械厂的承包权，限你30之内清空你所有的设备，并且跟我去县里接受调查。嗯，带走。是。对啊，李书记，这事是误会，都是他在搞鬼。是啊，书记，我们没有做坏事，你们不能带走二狗。怎么，你们想阻止我执法？让开，走。哎，别别别。哎，别别。你们要干什么？李书记，何老板他没有欺压我们，他还把原本欠我们的工资给发了。对，还给我们发红包。是啊，国营企业没给我们的，何老板都给我们了，连我大爷的儿子都给安排了工作。妈的，这个家伙他污蔑我们何老板。何老板是个好老板，他是个好人，你们不能带走他。不能带走他，不能带走他。大家都安静一下，听我说。我只是带小何到劳动局去调查一下，我并没有说他有罪啊。不行，要调查就在这里调查，我们都配合，是不是？是啊，大家的心情我可以理解，但是人我还是要带走。老班长，还记得我吗？你是？我是你手下的战士，因为受了伤，没有单位愿意要我，我自己也做不了什么体力活，是何老板给了我机会，我才没有被饿死。带走调查并没有错，可是这会影响何老板的生意。老班长。书记，李书记，李书记，书记，起来，来，起来，你们都起来呀！这是干什么？不能带走何老板呐。对呀，不能带走何老板呐，不能带走何老板呐，不能带走啊，不能带走何老板。我明白了，我也不去调查了。我相信你们所说的，也相信何老板他是清白的。你们赶紧起来，快起来！谢谢，谢谢书记。松开。何老板，何老板，啥都不说了，我们走。谢谢李书记，谢谢李书记啊，谢谢李书记，谢谢李书记啊，李书记，谁赢了啊？就是这个家伙，他污蔑我何老板，打他，打他，这个小子，就是这样对何老板，打死他。二狗，二狗，刘姨，小美不见了。什么？姚嫂，走，